这妖孽又法力把我困在石头里了，连带着岭上的石头也成了精。那边的山洞里有只石精怪得很，一定有神力，撞击了阎王，不好多时间。那精子此时非同小可。 那边的山洞里有只石精怪得很，它身上一定有些秘密，弄清了原委，不好脱身呐。哎呀，石头成了精，此时非同小可。 那边的山洞里有只石精怪得很。
你这娃子真好骗，我可算是弄到这宝贝了。咦，你咋还没走？你不会狗子的真不是人，非要跟我试试身手。宝贝吧，赖皮不知羞。那这样啊，我也不能白给你，过会再来拿灵月亮换。死店活人开，不赚造孽财。又是赔钱买卖，你可赚大喽！又是赔钱买卖，你得多担心凌月。仰问天，古今谁不死？不妙，误了正事，去给三少解酒的来。哎呦，神清气爽！哎，是你把咱叫醒的，多谢。不过，咱现在肚子空空，恕不奉陪。咱现在都到卧虎寺内有肉吃。
这些烂鼠肉食之若孽不吞针，气杀咱。哎，你想法子给咱找点好东西尝尝如何？老夫馋的必有馋的紧，在此干旱之地可能寻到。偶尔吃吃素也未尝不可。事情有了些眉目，那黄金之国真与这不毛之地有关。传说中黄金之国是太阳西沉落海之地，那里的人们以鼠为尊。只是不知怎的，后来这个国家就消失了，很是奇怪。适才咱尝了尝那些鼠精鼠怪，咂摸着像是还带点人味儿。那古国移民并未尽亡，黄风怪与古国的神秘霄云恐怕脱不了干系。来之前，大哥给我一枚金片，说是到时自有用处。时候到了，咱这就回老地方试上一试。适才咱尝了尝那些鼠精鼠怪，咂摸着像是还带点人味儿。那古国移民并未尽亡，黄风怪与古国的神秘霄云恐怕脱不了干系。来之前，大哥给我一枚金片，说是到时自有用处。时候到了，咱这就回老地方试上一试。适才咱尝了尝那些鼠精鼠怪，咂摸着像是还带点人味儿。那古国移民并未尽亡，黄风怪与古国的神秘霄云恐怕脱不了干系。来之前，大哥给我一枚金片，说是到时自有用处。时候到了，咱这就回老地方试上一试。适才咱尝，那古国移民并未。
今人不见古时月，今月曾经照古人。你看，黄金之国也好，落日之国也罢，都已不复存在。传说这里的茫茫沙海之中，曾蛰伏着一只上古巨虫。这巨虫平日里沉睡地底，无踪可寻，一旦醒了便会钻出来吞噬人畜。偏偏它外壳坚若磐石，寻常刀斧弓弩难以穿透，往来商旅不敢靠近，周边小国更是苦不堪言。是逢一只黄毛雕鼠下界，途经此地，感应到那巨虫身上似有无上佛力，于是施法镇住巨虫，收为己用。小国国王大喜，将鼠妖奉为护国神圣，更为他建庙塑像，世代供奉。鼠妖图修炼方便，干脆留了下来。后来鼠妖神功出层，掳走了唐僧，与孙悟空激战于黄风岭，已是风沙蔽日，日月无光。那鼠妖的神风着实厉害，若非灵吉菩萨出手，怕是真经难取。只是没了鼠妖所镇，古国自是难逃覆灭的劫数。而原本水秀山清的黄风岭，也变成了今天这般模样。回哪儿去？再往前，小命不保。吾乃黄龙大王部下的前路先锋，金峰。不识祈祷，拿你这凡夫给大王做个案情。
你这叔公真凶，看来有大神通。在下斗胆，求高人出手，助我大王降妖。我家大王打灵山而来，不忍见此地百姓受苦受难，出手降妖。只是那妖怪道行不浅，你若肯施以援手。 五仙峰败了，想必你有几分神通。那妖怪身上不知有何法宝，与我相克，三昧神峰都不能伤他分毫。要引那妖怪出来，需要用擂鼓之法。我擂响大鼓，引出巨虫。若你愿前去，待时机一到，夺了他的法宝。 便能施法降服此妖。
是这天尽头的百姓为抵御太阳西沉入海的海沸之声而发明。海水沸腾，声音之大，可以震杀城中小儿。擂鼓之法解了此难，却又引来了妖怪。他有法宝护身，我无可奈何。你既有胆来，恳请助我一臂之力。
满城百姓感谢不尽。